大家好，我们现在在然乌湖找了一个好地方停车哈。哇，好热闹啊！这边你看，好几个是床车，有个房车。我们准备今天晚上就在这里露营了吧哈。这边都在做饭呢。我们也开始做饭呗，这样吃火锅。先把天幕给搭上哈。先把座椅板凳拿下来。哇，这里环境还是蛮好的哈。我都闻到别家的饭香味了。我也饿了，来，赶紧的，我们也起锅烧油做饭了。我们现在把天幕都给搭好了，然后桌椅板凳也搭好了。看一下，这个就是买的菜菜，今天煮火锅都会给用上。然后我们冰箱里面还有一些食材，全是肉，这个要解冻。你选一下吧，嘿嘿，今天吃火锅。毛肚，黄花，还有些什么？带的多的，还有牛肉是不是啊？这个还有菌根牛肉都有。哦，这个应该是牛肉吧，太丰盛了。我们这样吃会不会拉仇恨呀？我们还有那个午餐肉。对，是的。然后现在你先把这些解冻了。对，解冻。我去把那些菜给稍微整理一下哈。这个要用烧点温水来解冻。现在我们来把这个火锅底料给煮上哈。今天我们用这个电饭煲里面的锅，我们带的那个折叠锅有点小哈。对，因为我们之前有一个那个炒锅，也是折叠的，本来想要拿来炒菜嘛。对，但是有点粘锅哈，然后就觉得炒菜不好用就没带。来煮火锅其实挺好的，下次带上吧。对，我们今天还是吃这个牛油的，海底捞的牛油的。先把它给煮上，然后再把菜给弄一下。对，今天的菜还是很丰富哟。哇，你这个一煮上就特别香喽。嗯，这个就用矿泉水了哈。那高丽是很好。这锅煮着应该差不多的。差不多。这个锅是2.5升的。慢慢吃吧，没事儿。不过这边得煮多煮一下。对，这边海拔有点高。来个鱼来个小鸟口的水果才好。我们为了出来吃火锅，买了个小一点的这个拉蒜的。以前我那个是电动的，好大一个，不带出来不方便。这个、小的很方便。哎，马上就可以吃了哈。那我这边的这个应该快解冻了吧？还是很硬的吗？还是已经软了？快解冻一点点。可以。这个该提前拿到冷藏那边去解冻哈。我说 了，但是你说的泡一下水就可以了。这个已经解冻好了。黑毛肚，哇，太丰盛了。这边虽然能买到毛肚这些东西，对，但其实品质没有这个好。这个还可以。你要小心一点哦，别掉下去了。下一个，猜这是啥？像是菌干，对，是吧？菌干。这个什么？黄喉。黄喉。这都是吃火锅必备的。对。他卖本来就是卖的这些，就是专门吃火锅这些东西。这里还有鸭肠，放不下了呀。对呀、那我把这个，把这个牛肉放在一起。然后把毛肚腾到这边来。现在有点下雨了耶。幸好我们有天幕哈，我看他们好多人都没有那个天幕哎。但其实这个真的非常的实用。对。菜已经准备好了，开吃了吧哈。带这个蚝油，还有香油都带了。专门买了个小瓶的带出来，这样方便一些。对。然后看一下今天的菜菜，蔬菜还是蛮多的。对，荤素搭配嘛。还没有吃我就已经，哇、天哪，真的太久没有吃了。对，很久没有吃火锅了，我之前在家里面都没有吃过，好久。看一下这个吃火锅的环境哈、太棒了！现在那边蓝天也出来了，哇！哎，这个时候蓝天竟然还出来了，几点钟了呀？有点奇怪哈。对，
慢慢吃吧。咱们开始吃吧。好了，咱们正式开始吃呗。赶紧下菜。哎呀，这个准备还是有点麻烦的哈。吃的时候是很幸福的。我吃一口这个调料，我觉得太幸福了。真的吗？嗯。先下什么呀？先肉和菜一起下吧。可以，下吧。给你下点你喜欢的火锅粉。刚才那边的人过来说，他说你们吃这么多，能吃完吗？其实我们吃得完的。你看这些菌干，这简直吃火锅的极品东西。这个麻辣牛肉，好了，已经可以开始吃了。我说把先吃牛肉，牛肉，午餐肉，然后这些菜，然后稍微多煮一下下。牛肉可以吃。牛肉可以吃。第一口牛肉是吧？我觉得用电陶炉有个好处，嗯，就是现在有点冷嘛，你可以边吃边烤火的感觉。嗯，你看电陶炉就是正好，它自己是发热的，太好吃了。嗯嗯，太棒了，特别是在这个环境下哈，非常棒。慢慢吃，不着急，来吧，都可以吃了，全部已经煮好了。吃一下这个鸭肠。鸭肠，然后还有个午餐肉，毛肚都可以吃了，反正多煮一点时间就可以了。嗯、这鸭肠好吃。嗯，跟你吃面条一样的感觉。不是，它那么脆的吗？不、嗯，我知道，我觉得是它那个这样子长得像个面条一样。但其实这个鸭肠，我觉得比之前在超市里面买的那种还好吃。嗯，还可以。来，赶紧吃吧。这个天色感觉渐渐的要变暗了呀。我也开始吃了。我们刚才第一锅就吃完了，其实你看这些菜多哈，你看嘛，其实两下就吃完了，可能是我们那个胃口比较好哈。但我吃的第一锅，现在肚子还没感觉呢。对，我也没怎么感觉。我们放会儿歌，放点歌听吧。然后天色渐渐有点暗了，等一下我可以把灯给点上哈。享受。现在我们已经吃到天黑了，呵呵，然后东西也吃的差不多了，锅里面还有一点点。阿贵已经吃好了哈，我吃的有点饱了，我躺一下，都躺着挺舒服的，像一个大爷一样，太潇洒了。如果是白天的话，看见那边的湖啊，对，感觉还很棒。我觉得明天可以在这边多待一会儿嘛。可以，多待一会儿吧。嗯，还不错。有点下雨了哈。嗯，我们有天幕，不担心的。你赶紧吃吧，你把剩下的吃完。我把吃了吧，都是你的了。你吃饱了，饱了。